那么下面它就按照这种区域啊的描述，一层一层的来展开它的铺叙，围绕什么？围绕一个繁华两个字。所以这首词的词眼在哪里呢？就在繁华。首先你看看第一个区域，烟柳画桥啊，风帘翠幕，参差十万人家。这个是什么区域啊？参差十万人家的地方是什么区域？城市功能区的划分应该是住宅区，对不对啊？参差是高低不齐的嘛，那个房屋有多少？十万人家的房屋啊，它坐落在什么一个环境里面呢？是烟柳画桥，风帘翠幕这样的环境里面。烟柳那是春天才有的景象啊，柳树柔软的抽条是吧，吐露出它的啊这个啊叶子在风中轻轻的荡漾，漾那不是烟柳。桥是雕，是有画的桥，那就不是一非一般的地方了。我们知道啊，宋词它是一声填词，所谓的一声，它是按照它的乐谱，它本身歌唱的歌词嘛，按照乐谱来进行填词的。每一个乐谱已经规定了你的这一个篇里面有多少句，每一句就规定了有多少字，每一字也规定了它是念什么音，用什么调，已经规定好了。所以在这里只有四个字给你，你这样把丰富的社会生活内容把它反映出来，那怎么办呢？那要解决这个矛盾，社会内容是如此的丰富，给你的表现表达的语言形式只有四个字，所以作家没办法，那么只好用以一种多。我们古代讲颜色有五色，对不对？红黄这个白黑啊，这个加上这个什么翠绿，绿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一个紫，是吧？哎，五色，五色刚才够了，够了，五色了啊，红白黑绿，哎，五色。那么五色这里只挑了其中的一种，就可以以一来代表那个五，这个叫做以一种多啊。所以他用的这个翠，也就是讲五彩缤纷啊，帘幕五彩缤纷，大家在那里争奇斗艳，这样一来那就显示出人们生活的富有，城市就繁华了啊。这个是一层一个区，下来云树扰堤沙，怒涛卷霜雪，天堑无涯。云树就是高大的树，扰堤沙那这意思就是说，这一个这里是写到钱塘江啊，钱塘江的沿岸长满了高大的树啊，由岸写到河中，河中怎么样呢？怒涛卷霜雪，关键词在涛，怒写出涛的性情，卷描述出涛波涛的形状，霜雪写出涛的颜色啊，这里是写到河中，那这一个涛啊，有性情，又怒又卷。你看现在那个大海，你们看着看那个大海，人家在那里搞那个帆船那里啊，看看那个波涛冲浪的那个是吧，卷霜雪波涛汹涌。第三句天堑，天然的壕沟，无涯写出它的宽度无边，
哎，这里是写到钱塘江，钱塘江的这种写法，那么和这个繁华有什么关系呢？和这个繁华有什么关系呢？大家觉得有没有关系？这种写，你们知道钱塘江是一个什么地方吗？天下名胜。每当钱塘江涨潮，那是天下一奇景，天下的人都云集到这个地方来观潮。你说对城市的繁华它有没有贡献？那肯定有贡献嘛，天下的人都云集到这里，特别是为了什么？就是观钱塘江潮。我们现在不是讲要开发旅游吗？旅游经济吗？那是不是带动了这个城市的经济发展？所以它为这个城市的经济发展做出了重要贡献的，所以和繁华有联系。接下来写到哪里呢？市列珠玑，户盈罗绮，尽豪奢。写到哪里啊？商业区去了。这里不用什么解释了，大家一看都明白了，繁华了吧？金银珠宝、绫罗绸缎对应满了商店店铺里面，而且商人好像故意的在那里显示自己的财富，互相攀比哪一个更富有。这里写到商业区，来显示都市的繁华。下来，重湖叠眼，清嘉有山丘桂子啊，十里荷花，羌管弄琴，菱歌泛夜，细细吊手莲花。这里写到哪里呢？杭州著名的西湖。这个西湖写法它分开两块来写，第一块写了西湖自然景观，就是重湖叠眼，清嘉有山丘桂子，十里荷花啊，自然景观。这个自然景观非常的优美啊，重湖就是写西湖啊。西湖呢，在唐代白居易曾经到过那里做地方官，他为了引西湖的水去灌溉良田，所以他修了一条堤坝啊。那么在西湖中间，把西湖分成里湖和外湖两个湖，所以它叫重湖啊。叠眼是指西湖边的那一些山坡，眼山坡，叠眼重重叠叠的山坡。清嘉就是指风景的秀丽美好，好到什么程度呢？不仅仅是啊，岸边，岸边你看重湖叠眼，还岸边有山丘桂子，秋天来了桂花飘香啊，桂花本身有颜色的，还有香味。那水面上呢，十里荷花，优美了吧？但是风景区如果光是有风景的优美而没有人，那会怎么样呢？那还不是不能够说明它繁华，还有人，而且还有一种啊快乐的人群，你才能够显示它的繁华。所以下面他就写西湖的人文景观，羌管弄琴，菱歌泛夜，嬉嬉吊手莲花。羌管乐器，羌族所吹的，羌族所吹的一个管，中外文化交流，那么我传到我们的中原来了。弄琴的琴是指白天弄吹奏，菱歌就是采菱的姑娘小伙，一边采在湖中啊采菱，一边唱的那些山歌。
饭夜就是晚上，饭就是饭粥，晚上唱的歌，这两句可以互文来看。互文的意思大家明白啊，也就是上下两句啊，互文兼意。那意思就是说，无论是白天还是晚上，你都可以在西湖那里听到优美的歌声和音乐声。嘻嘻吊手莲娃，这里呢引出了人物，嘻嘻表明了高兴的样子，笑，吊手就钓鱼的老头，莲娃就采莲的那些啊姑娘青年人啊，一个社会啊，老的小的都那么快快乐乐，老有所依幼有所养啊，那么这样这个社会那显然就是繁华了。你看这首词，作家紧扣他的词眼繁华来进行展开，这种展开就变成了层层铺叙。你看我们抓住了那个眼，厉害了吧，就好像抓住了这首词布局中的一个核心，抓住了它的纲，抓住了这个纲，那么一个一个的意象，一个一个的场景就等于它的目，抓住了纲它就可以呢举起一个一个的目，这样就是它的这首词的意象的组合关系。你说它的章法也出来了，对不对？篇章结构怎么回事也出来了，理解那个铺叙是怎么样我们也知道了。所以读诗读词呢，进入到欣赏意象这个阶段，我们还可以通过他的诗眼或者词眼去观察他的意象的组合关系。第四，我们可以借助修辞格或者表现手法来分析意象的组合关系。关于修辞格和表现手法太多了，举不胜举，我们在这里呢只是有代表性的讲那么两三个，大家明白这个道理就行了。第一，用比喻双关的修辞格来组合意象。我们举个例子，汉乐府里面的江南，江南可采莲，莲叶何田田，鱼戏莲叶间，鱼戏莲叶东，鱼戏莲叶西，鱼戏莲叶南，鱼戏莲叶北。读完以后你们第一感觉是什么？这条鱼太活泼了，到处乱窜，是吧？香港的那个读本诗词读本也选了这一首，选完以后他要重点要这个学生去认识什么呢？认识一种修辞格，这种修辞格叫做反复。大家通过学这首诗来认识这首诗的反复这样的一种表现手法或者叫修辞格。什么叫做反复？你就通过这首诗去了解了。好了，那我们呢，如果我是小学生，读完鱼戏莲叶间，鱼戏莲叶东，鱼戏莲叶西，鱼戏莲叶南，鱼戏莲叶北，这个够反复了吧，把东西南北都到位了呢。鱼戏莲叶中也要了，中间这个间就不行，中了中也要了，那这条鱼够活泼了，不怕累，到处乱窜，那完了。其实这一首词它是民歌，汉乐府民歌，民歌常用的一种手法就是比喻双关。你没有抓住这一点，你还没有读懂这首诗。比喻双关，首先采莲的莲，它是用了双关，谐音双关啊，双关什么呢？这个莲它就和这个莲相通，这个莲就是爱的意思，所以采莲采莲
那么双关到这个连，就是爱的意思，应该怎么作何理解呢？才对呢？应该去求爱的啊。所以怎么样去求呢？求爱是不是要到那朵花差不多凋谢了你才去采花呢？不是，那应该在那朵花刚刚盛开，开得最美丽的时候就去求爱了，对不对？就去采花了。哎，那么那就在莲叶何田田的时候，莲就是爱，田田它是形容那个叶子长得非常的饱满，绿油油的丰满的时候，禾是一个副词，形容这个甜甜，甜甜是形容词，禾就是多吗？啊，它非常丰满的时候，这个莲呐、啊，莲叶，对吧？那么你就去采了，意思就是说，那么因为这个莲是双关，那就形容，那恰好是那位美丽的美人，对吧？美人。二八年华，对不对啊？锦瑟年华的时候，那么你就要去求爱了，追求了。怎么样追求呢？他就呢用了一个比喻，好像鱼游在莲叶间那样啊。你要行动起来，对不对？怎么行动呢？你就到他莲叶间去啊游。首先鱼戏莲叶东，是不是你第追求啊，一次追求你就可以成功了呢，就可以搞定了吗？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说，是吧？没有那么容易吧，是不是啊？啊，人家诗经里面写的那个蒙之痴痴抱不冒失，他要笑了半天才能够打动那个妇啊的感情，打动他的心，人家才答应了他。所以连续鱼戏莲叶东，刚是第一次追求，那么不一定就成功啊。那不要紧，不要泄气，再坚持吧。鱼戏莲叶西，第二次你再进攻吗？嗯，换一种手法。嗯，比如说他不喜欢吃肯德基，那你就带他去吃一吃什么？嗯。麦当劳，对不对？麦当劳他又不喜欢，又约他第三次吗？约他就吃吗？四川火锅，辣一辣，行不行呢？鱼戏莲叶南，太辣了，我不喜欢。那又换一个风味吗？西餐去，高雅一点，吃情调去，对吧？鱼戏莲叶白，这样去，对不对？所以他这里就是有一个主要就是比喻双关的关系。人家是一首优美的爱情诗，对不对？你都给他干巴巴的来个反复，那个鱼老是在那里串来串去，那两回事了吧，是不是？所以我们要懂得借助修辞格或者他的表现手法来分析意象的组合关系，分析他的组合关系了以后，你才能够吃透他，吃透他了他以后，你才可以进到第三个层次，得意而忘笑这个层次，对吧？这个是第一种修辞歌啊，比喻双关。第二种呢，我也想呢和大家介绍一种博喻，这种修辞歌啊，通过博喻来组合意象。我们要用汉乐府的一首诗《上野》啊，上野我欲与君相知，长命无绝衰啊。山无陵，江水为竭，冬雷阵阵，夏雨雪啊，天地合，乃敢与君绝。这首诗我相信大家也读过，对不对啊？嗯，上野感叹词，就是老天爷，上就是老天，老天爷哦，是吧？我欲与君相知，我就想和你好，我就想和你好，对不对啊？你不要我，你不喜欢我都不行，反正我就跟定了你了，对不对？不在乎天长地久，只在乎曾经拥有。我这一跟你啊，我就死心塌地了，长命无绝衰，对不对？死心塌地一辈子了。如果你要和我分，
那的话，那除非要出现以下的情况，才会呢让我和你分开。是什么样的情况呢？山无林，山本来就是林，高高的山是吧？山无林就是山全部倒下来变成了平地。如果你出现了这样的情况，除非啊出现这样的情况，我才会和你分开。又比如江水为竭，整条江水都干枯了，没水了。大家知道这条江是长江不？古代的特别在汉以前啊，汉唐以前那个江一般是指长江的。长江水那么容易的干枯啊，长江水现在流到现在了，早两年还发大水了，对不对？这种也是不可能的现象。第三，冬雷阵阵夏雨雪，我们一般是春雷阵阵春天，冬天很少有雷的，就算有也不会阵阵的打雷。一般来讲，夏天有雨，特别是梅子黄的时候有雨，但是夏天一般不会下雪的。一般他说下雨雪，雨在这里动词，这个雪好像下雨那么大的下下来，有这个可能吗？可能是百年千年不一遇，除非什么天地合。人家盘古在神话里面那么辛苦，一个骨头劈下去，好不容易才把清浊之气把它劈开了，清的往上飘成为天，浊的往下沉变成了地，我们的天地就形成了。现在你又说天地又合起来，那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啊？这个也是不可能的。所以作家在这里连续用了一二三四五种不可能发现的啊发生的自然状况，来表明他对这个爱情的理念啊，他对爱情的理念就是啊，海枯石烂心不变啊，一旦爱了下去，对不对啊？就是海枯石烂心不变，那就是天长地久的一种爱，永远不分离。如果要分离，除非就是出现了那五种不可能发生的自然状况。